大家好，我是一叶。如果中美交恶，美国振臂一呼，中国的周边国家会立刻响应，帮着美国一起遏制中国。这是国关理论界大名鼎鼎的米尔斯海默20年前在《大国政治的悲剧》一书当中预测的。如今呢，20年过去了，美国真的开始围堵中国了。但我们的邻居啊，响应者寥寥，除了一个神奇的国家印度。第一个跳出来拉黑中国应用的不是美国，而是印度。屡屡在边界问题上挑衅中国的不是南海相关国家，而是印度。年初抗议的时候，第一批禁止出口口罩给我们的还是印度。那么印度为什么这么反华呢？有智库做了调查，185位中国国关学者参与了答题，有55%的人认为中国越来越强大，让印度觉得自身安全受到了威胁。这似乎呢也印证了米尔斯海默书中的预测，因为在亚洲国家看来，美国隔得太远，威胁不大，而中国呢近在眼前，现实的威胁很直接，所以中国的邻居为了安全会在中美之间选择美国。这就好比冷战的时候，东北亚和欧洲的大部分国家呢都会跟着美国反对苏联。这种理论啊，其实有点类似《战国策》里边提到的远交近攻。虽然说米尔斯海默呢可能不太理解中国与邻为善的理念，生搬硬套美国的历史经验，但是不可否认的是，他的这种进攻现实主义理论在全球大行其道，得到了不少人的支持。所以印度认为中国是安全威胁，可能根本不在于我们说什么做什么，我们表现得再友好啊也未必奏效。那大家可能要问了，我们周边呢也有日韩、新马泰等国家，怎么不像印度表现得这么急躁呢？这就和印度独特的内外环境有关了。印度是南亚次大陆最大的国家，南面呢是印度洋，扼守着国际贸易的必经之路，人口也多，13亿，天然拥有大国基因。印度本身呢也很有雄心壮志，开国元勋尼赫鲁就说过，印度不做二流国家，要么做一个有声有色的大国，要么销声匿迹。所以啊，成就大国梦想是印度从独立开始就矢志不渝在做的事情。那么怎么实现大国梦呢？显而易见，印度最不缺的就是人，那么就搞制造业吧。2014年呢，莫迪一上台就提出了印度制造计划，把印度打造成为全球制造中心。话没有直说，但是明眼人啊应该都看得出来，印度在对标中国。而且莫迪搞印度制造呢，其实是偷师中国的。莫迪做总理之前当过古吉拉特邦的首席部长，当年呢他就大搞基建，引进外资，提升了就业率，拉升了经济增长率，还吸引了福特、塔塔、铃木、雪铁龙等等公司啊纷纷前来设厂。2011年，莫迪访问北京的时候呢，他就说过，古吉拉特就像是中国的广东，是印度经济的发动机。总之呢，莫迪的印度制造大体思路和中国很像，通过开放招商引资，利用劳动力的成本优势呢，来发展制造业。那这么一搞啊，也确实很有效果。2014年以来呢，在莫迪的领导之下，印度的经济发展得非常快 ，GDP 的增速呢，最高达到了8.2%， GDP 总量呢，位列世界第5，赶超英法，紧跟德日。那么这些进步啊，就让印度自信起来了，觉得自己挺行的。但是呢，我们常说一个人行不行啊，不光要自己行，还得要有人说你行。出于种种原因呢，说印度行的人还真的挺多的。西方社会经常讨论一个问题 ，Who is the next superpower？ 谁是下一个超级大国？那大多数人啊都会回答中国，但是也有不少人会回答印度。理由呢，就是印度是最大的民主国家，印度人会讲英语，人口呢还在高速增长当中，不像中国啊已经走向老龄化了。大家听过龙象之争这个词儿吧，这就是西方人发明的，用来比喻中印两国之间的竞争。那印度人自己觉得自己行，再加上有人说他行，那印度就越发觉得自己行了。我前面提到的智库调查当中啊，有47%，近一半的国关学者呢，也认为印度敢于挑衅中国，主因就是盲目自信，高估了自己的实力。
事实上，中国的 GDP 呢是印度的5倍，国防预算是印度的3倍，外汇储备是印度的8倍。中国呢拥有完整的工业体系，先进的武器啊主要靠自己生产，而印度的武器啊基本是进口的，散装万国造的。所以毫不谦虚地说，中国的综合实力全面碾压印度。其实呢，印度也不是不知道自己的实力比不上中国，但是大家能理解那种比不上又不服气的心情吧？这种自信又自卑的复杂情绪啊，让印度的民族主义情绪高涨。而民族主义呢，是印度敢于挑衅中国的另一大原因。说到这儿，我又要提莫迪老先了。大家知道莫迪最大的政治污点是什么吗？2002年，古吉拉特邦大骚乱。当时的首席部长莫迪啊，包庇纵容印度教徒袭击穆斯林，结果呢导致数千人伤亡。为什么这么干呢？因为印度有10亿印度教徒，而穆斯林呢是少数派。所以莫迪当年啊是被美国拒签过的。美国拒签他的理由呢是禁止对严重暴力行为负有责任的人入境。但是莫迪从此啊树立起了民族主义者的强硬形象，赢得了大部分印度选民的好感。总之啊，玩民族主义煽动情绪，莫迪是一把好手。这不最近印度正好有点特殊情况吗？一不留神，新冠疫情呢爆发式增长，每天呢新增5到10万例，一路飙升到了500多万例，赶超美国指日可待。经济呢却是断崖式的暴跌啊 ，GDP 第二季度较同期下挫了23.9%，创下了史上最差纪录。那么为了挽回政治声望呢，莫迪也只能对外转移矛盾，挑动民族主义情绪了。所以印度啊最近是四处出击，和邻居中国、巴基斯坦、尼泊尔个个都有矛盾。那么除了印度的内部因素呢，我们再来看它的外部因素。坦白来说呢，无论是从地缘、经济、人口潜力来讲啊，印度确实算得上是一个值得拉拢的大国。那么美国战略界呢，就一直是印度为抗衡中国的小伙伴。从奥巴马时期的亚太再平衡到现在的印太战略，名字变了，核心不变，就是重视印度，制衡中国。大家仔细想想看，特朗普是不是好像对谁都很差，唯独对印度还可以呢？特朗普和莫迪啊，一见面就要熊抱。莫迪过生日呢，特朗普还要发个推特送祝福。特别是在军事安全领域啊，美印不是盟友，但是美国拼命拉拢印度参加美日印澳的四国机制，让印度在获取先进武器方面呢，享受准盟友的待遇。前几天啊，两国还说要共享军事情报，共用军事基地。而且呢，不仅是美国，俄印的关系也很不错。印度军备当中有一大半都是俄制武器 ，S-400 防空系统呢也即将进入交付程序。放眼全球，有哪个国家能够得到美俄双方拉拢的呢？似乎啊，只有印度了。那这就让印度有些飘了，并且有了一种错觉，就是在和中国的较量当中啊，它似乎得到了大国的支持，能够得利。所以综合来讲，印度呢有地缘政治的考量，有复兴国家的动机，有民族主义的作祟，有域外大国的怂恿，于是就真的来挑衅中国了。那么印度会全面倒向美国对抗中国吗？哎，这倒也未必。印度呢向来在大国战略当中啊采取骑墙战略，不愿意真正的站队。对于印度来说，其国力弱于中国，选择对抗呢意味着巨大的风险和成本。而他真的敢和一个强大的邻居为敌吗？恐怕印度也是要三思而后行的。所以我们最后呢来仔细品一品印度最近的表现。他话多，事儿也多，情绪高昂，但又自相矛盾。一会儿呢说士兵牺牲了，一会儿又承认中方没有越境，一会儿呢国防部长放狠话了，一会儿又达成共识了，一会儿呢又要进行兵力部署了，就这样来来回回不知所谓。说到底呢，内外因素的作用之下，印度无非是想转移矛盾，想占点便宜，想博取支持。从头看到尾，我只能送印度4个字：虚张声势。